虽然在00前期，三大阵营面对天人的战斗力压制都一点办法也没有，但是恐怕没有哪个国家会见到被人连着半年起点输出还能继续力争挨打的。因此三个国家从很早就开始策划对于天人的制裁手段。只可惜古话说得好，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由于搞不定最基础的武器性能不敌这个问题，所以三国虽然都不乐意被天人收拾，但也只能继续扮演火影忍者。直到身为天人监视者的亚历山德罗·科纳叛变，将克敌制胜的武器交到了三大国手中，那便是 GNX 603T 厄运式。厄运式之名源自这台机体番号的读法，按照日本动画写法与读法不一定匹配的老传统， GNX 实际上读作金克斯，正是英语里厄运的意思，而相当不吉利的名字搭配的是这台机体特殊的诞生意。亚历山德罗为了确保自己跳反，并且可以成功干掉天人，取代其武力威慑的地位以统治世界，于是便以3台坐天使高达为蓝本，私底下秘密开发了搭载拟太阳炉的量产型 MS， 那就是厄运式。厄运式一共秘密量产了30台，被分别送给三大势力，最终作为联合国军的主力 MS， 成功让天人陷入了灭亡的危机。虽然以坐天使为蓝本，不过厄运式在造型以及设计上可以说与3台坐天使毫不相干，这是亚历山德罗有意为之，为了避免人们将厄运式与3台坐天使联系起来。只不过这个想法多少有点掩耳盗铃的意思，毕竟厄运式与坐天使最大的共同之处其实并不是外观之类的问题，而是背后那冒着红光的拟太阳炉。所以就算长得不一样，凭空冒出一个搭载坐天使高达同款装备的机体，还是难免让人认为存在什么联系。与原版太阳炉相比，拟太阳炉光是光效就带着一点高辐射高污染的感觉。实际上和原版的半永动机不同，拟太阳炉依靠电子来产生基恩粒子，因此一旦停电，基恩太阳炉就会停止运作，最多只能算一种将原本能源转化为基恩粒子的交换器。而厄运式比坐天使还有简陋的一点在于，可能是出于经费考虑，也可能是设计问题，它身上连拟太阳炉启动器都没有安装，因此出击时需要先启动母舰或者基地格纳库内的启动器，对机体进行点火，颇像是仿照劳斯莱斯设计图，最后造出个拖拉机。不过就算如此，厄运式的性能还是拜拟太阳炉所赐，要全面强过此前3国的其他量产机。拟太阳炉放出的红色基恩粒子对人体有害，直观表现就是在虽然以当时的技术已经可以利用细胞再生进行人体断肢的修复，但路易斯却因为受到拟太阳炉基恩粒子的攻击而无法进行手术。这就是因为未经净化的基恩粒子附着在伤口上会破坏细胞再生的过程，所以最终路易斯失去了左手掌，而伤口与身体因为基恩粒子的影响宣告无法复原，事后也是靠装上义肢和定期服药稳定体内基恩粒子才恢复正常生活。某种程度上，这些搭载了拟炉的机体可能才是这部片子里的小情侣灭杀器。先是沙茨和路易斯，然后是洛克昂和菲鲁特，顺便还让洛克昂的常驻单方面男闺蜜提利亚狠狠心碎了一把。还有玛丽和电池男这种隔着驾驶舱相爱相杀的，突出一个敌我不分六亲不认，实乃单身人士之楷模。只不过俗话说得好，要用魔法打败魔法，到底这种玄学武器特性还是无法战胜2000字难那更玄学的强运，所以开了一辈子拟炉机体的帕特里克还是完成了自己人生的主线任务，成功泡到了自家顶头上司。总归拟炉本质上依然是阉割版的太阳炉，所以厄运式并没有去追求单机性能超过高达这种明显不可能的目标，而是以小规模量产为基础，追求基础的泛用性，并从3大阵营征召优秀驾驶员，组成精锐的厄运式部队，通过以多胜少的方式围猎高达。于是原本的猎人变成了猎物，理所当然的占据数量优势的厄运式部队更占优势。比如厄运式的首战就是对于人格连广州基地的攻防战，面对坐天使3人小队发起的突袭，人格连方面触动了10台由精锐王牌骑士驾驶的厄运式小队。理论上坐天使高达单机的性能还是明显高于厄运式的，然而厄运式凭借阵型配合以及驾驶员本身的高素质，短时间就压制坐天使3人组并将其击退，这也成了自从天人开始空降送温暖后地球方面取得的首次胜利。
而且厄运氏同时还有另一个任务，那就是它将作为一个充满再开发潜能的平台，展开一个拥有后续发展空间的系谱。因此厄运氏才没有像做天使小队一样对3台机体进行极端的特化。3台做天使虽然各有所长，但是相对的也都有各自的缺陷，一旦被分割开，或者原本固定的三角形折损了其中一角，那么平衡立刻就会被打破。因此厄运氏才没有针对用途进行特化，而是一律采用了标准配置，主机大多使用基恩光束步枪，这些为厄运氏特制的光束步枪本身破坏力就匹配高达使用的同定位武器，并且在枪身上配置大型基恩电容器，只需要改变粒子的压缩率，就可以贯穿天人高达们的主要防护手段基恩立场。而这些步枪同时可以根据用途搭载改建变更为长管光束步枪，这一改动虽然不会影响武器本身的威力，但是可以在牺牲连射性能的前提下提高武器的有效射程。由于厄运氏一般采取编队作战，所以普遍会有几台使用这种改装以进行远程火力覆盖，同时在机体头部还会有2门基恩火神炮作为拦截飞弹以及牵制敌机的辅助武器。而近战武器除了制式的光束军刀外，比较有趣的是厄运氏的双手被刻意制成了锋利的爪子，可以以类似基恩剑的原理，通过在爪尖附着基恩粒子来提高破坏力，在必要的时候也可以作为格斗武器使用。至于防御用的基恩盾牌，则充分考虑了其预定驾驶员们的习惯，虽然以盾牌来说面积不大，不过在盾牌正面还加装了一根防御棍，这就是考虑到原联合与 A 级游士兵的使用习惯。除了武器之外，在机体浑身上下都充分体现着形式番号中字母 X 的意象，无论是胸甲与侧裙甲亦或者面部都非常明显。和高达系列的双眼监视器不同，厄运是采用了4个主摄像机来进行视觉分析机能的强化，在额部的椭圆形部位搭载了视觉分析技能和辅助控制系统，以辅助回避、瞄准等基本操作，帮助不熟悉太阳炉搭载型 MS 的机师操控机体，使机师能够以接近传统机体的感觉进行操纵。不过比较有意思的一点是，虽然厄运是在设计上处处考虑要交给3大国王牌驾驶，但是驾驶舱的位置却意外的尴尬，因为其拟太阳炉的相关组件体积较大，导致胸腔内部空间局促，所以最后不得已将其驾驶舱设计在了机体腰部前方靠近人体翼上裆部的位置。就这个驾驶舱孤悬体外的设计，莫名让人想到了道 A 高达。不过虽然这个设计乍一看很危险，但或许是因为比较反直觉，也可能是因为构造相对独立，总归根据实战数据显示，这个无奈之举反而让机体在大破时驾驶员的生还几率有了一定的提高。当然了，这个生还数据在后面来看可能多少有点特殊情况，毕竟厄运氏的驾驶员里有征服死人的2000次男，以及作为重要角色的谢尔盖与索马皮利斯。实际上在交付给3大国家时，每台厄运氏都被给予了编号，其中2000次男是1号机，谢尔盖斯米尔诺夫为11，索马皮里斯为20，而原本预留给格拉汉姆的则是21号机。这聚集了各国精锐的厄运氏部队，很快就如同狼群一般将高达们逼上了绝路。最先遭殃的是作为厄运氏蓝本的坐天使广州基地的攻防战，最后导致3台坐天使基恩粒子耗尽，并且基地也遭到厄运氏部队击毁。而3台坐天使逃亡中遭遇了守株待兔的佣兵萨切斯，最终结果是坐天使小队覆灭，萨切斯夺得坐天使2号机。与此同时，联合与 AEU 也出动19机突袭了天人母舰托勒密号，以损失5台厄运氏的代价大破力天使高达，击上德天使高达。至于为什么30台只出动了29台，那是因为缺席的那一台原本预定交给格拉汉姆驾驶，但是格拉汉姆最后还是选择了驾驶和自己灵魂羁绊更深的基恩 Flag 前去迎战高达。2战告捷的3国厄运氏最终合流，组成了多达26机的厄运氏机群。可惜的是，虽然也对天人造成了不小损耗，但厄运氏部队也全部遭到击毁。虽然一部分驾驶员幸存，并且天人唯一健全的能天使高达在格拉哈姆驾驶基恩 Flag 的痴汉突袭中大破，但这场作战对于双方来说都只能算是惨胜。不过厄运氏还算是不辱使命，通过小股部队围攻一台高达，就能让其陷入险境的表现，证明了自身的价值。在地球联邦国成立后，其后继机体也依然坐稳了联邦军主力量产机的位置。只不过原本的厄运氏技术，由于科纳一拳打爆自己机体，暴毙宇宙，再加上秘密开发的背景，导致开发团队也无从找起，所以联邦军其实也没搞到厄运氏的原始开发数据，他们最终只能以厄运氏实机数据为基础，结合3大国的原有技术进行改良。
如果把高达这种战斗力超群的机体比作雄狮，那我觉得厄运士就更像一群饿狼。这两种作战风格，您更喜欢哪一个呢？欢迎在评论区中留言讨论。那本期视频内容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